Goodbye, my love， 我的爱人，再见。Goodbye, my love， 相见不知哪一天。我把一切给了你，希望你要珍惜，不要辜负我的真情。Goodbye, my love， 我的爱人，再见。Goodbye, my love， 从此和你分离。我会永远永远爱你在心里。录了，现在已经录了，你赶紧往前爬吧。要求还挺多。另外一边吧。要求还挺多，你快爬吧。录死。我没牙拿，good。Goodbye, my love， 从此和你分离。我会永远永远爱你在心里，希望你不要把我忘记。怀念你热红的心，怀念你甜蜜的吻，怀念你那醉人的歌声，怎能忘记这段情？我的爱，再见，不知那日再相见。有粉丝，有酸菜，但是那是一个像汤一样的东西。那红烧豆腐。红烧豆腐有，对，就是这上面没有，但是有这道菜其实。不要放辣椒。啊，对，这道菜不辣。啊，对，这道菜不辣。那个豆腐是炸过的，可以吗？啊。豆腐是炸过的。对。还有什么吗？够了够了，不要点太多，吃不完。先要一个蔬菜吧。菜就在。赵妈，你看赵灿多么充满了自信。哇，我是。哇，我是病人，我是自己被自己打倒，我是自己跳不出来。有蒜蓉油菜，在哪个地方？就这，都是蒜蓉油菜。什么叫糖醋莲藕呢？就是藕片嘛，那个莲藕切片以后炒。你有一种就是有一种西湖来的莲藕是？没有那么好。哎，我记得那个东西叫什么东西来着？对糖尿病。叫什么东西来着？就对糖尿病很好的那个东西叫啥？就是那种绿的尖尖的那种，一切开是芦笋，是莲藕吗？不是，应该不是，莲藕是白的。芦笋，芦笋不是绿的尖尖的。绿的尖尖的，不知道。干煸四季豆，干煸四季豆好吃吗？爱吃吗？干煸四季豆就是那个绿豆啊，就是那个绿豆，绿角，豆角，可以吗？还是 要点太多，他不能吃太多。你要干煸四季豆。几道菜了？好，四个行吗 ？OK。